会投入。我们可以，我们可以时间回溯到三分钟前，让小雨再表演一次。对，不要，好烦啊！表演什么？我们刚一进来，然后就晚上有夜妹，很多夜妹。对对对，然后我就哇有夜妹有夜妹，然后我去爸爸家避难，然后一进来，然后一走进来，然后我是后退再往后走，他直接摔到岩浆里面。对对对，我的心想还在想说有没有人会掉到那个岩浆，我还没讲出口的时候，小雨就下去了，我就下去了。我家是不是有点危险？然后反应就说哇，我去爸爸家没有安全了。对啊，一到爸爸家避难就下去了。爸爸家的避难是避难到岩浆里面去。你坐，我 OK， 你先请，你先下。我 OK， 你先进。我 OK， 你先避。欸、他进你家好多虫哦、喔。我把它围起来好了。他就很多虫。虫、啊？虫？什么虫？不是很多虫，什么意思？很多蜜蜂。哦，对啊，很多虫、哦，超多的。因为种了很多树啊。对，超多。然后再慢慢砍，来了，哎，喂，好，来了，来了，好了，今天好，自由活动，自由活动，好，自由活动，耶，早说嘛，好，今天今天在修那个啦，修指令，今天最近都在修，想说先把这弄好，再弄新的东西，好的。所以我可以继续当水星矿工吗？现在大家是顺的嘛啊，顺的。好，我家墙上怎么非常顺？顺的，非常的顺。看一下哦，啊，我这个还是没有钻石啊，看一下。你没有钻石才八吗？已经花完了这么快吗？花完太快了吧！好狠呢！哇哦，还月初哎、欸，整套修补啊！对啊，他整套修补哦。那好像我熊猫团团的绿色是不是？嗯，好好，我看看啊，我从来没绿色过哎、欸。我刚其实也在想说，应该要直接修补都弄一弄，反正之后可以移过去。嗯，对，你要合的话是可以了。对啊，等之后用盒子，至少现在用一个比较不会死。盒子现在已经可以、欸，已经放了，你们可以去盒看看。啊、哦，盒看看，盒看看，慢慢盒。对啊，今天的跟上礼拜的档案有基本上是没动的，为什么上次这么卡，今天这么顺呢、欸？不知道，太神奇。风水不好吧？风水不好，风水问题吧。哎呦，你有过、啊、是水，哎呦，是水位，没有啊，用掉啦，嗯，对，对没用啦，是水位，第一个才是水位，是水位呀、啊，第一个才是水位，还有大成功，大成功耶，吃掉了，还用大成功吃掉，好爽、啊，哎呦。哇，你还好吗？你烧仙呢？烧啊你！好钱！你这么太烧仙了吧？少人这样子，是谁欺负你？谁欺负你？我们帮你教训他。好，你喝，我发你慢慢来，你慢慢来。你怎么了？你怎么了？你的水好坏啊！你说水好坏，水好坏是怎么回事？水欺负他，水呛他，水坏坏。好过分哦！水好坏，好水哦，好水哦，好水耶！好像哪里怪怪的，好水，突然有一个不太一样的东西在里面，偷偷掺杂一些怪怪的，直接给问号，对，问号比较大声，发是本来声音。今天就变这样子，还是刚只卡麦克风怪怪的？没有，我刚刚卡住。那卡糖而已。小雨怎么了？是夜障还是什么？是烧干呢？夜障有了。你不知道积少化痰吗？你怎么咳成这样？哎、欸，可是最近温差很大，然后开冷气睡觉就有点。哎、欸，所以温差大，你上会变凉吧、哦？你已经在开冷气睡觉了。
对吧、啊？我现在是有开着了。你好过分哦！了我刚刚也在犹豫到底要不要开。可是他们是在他们在比较南部，我觉得合理啦，因为有时候真的会热热的。真的很热。你知道什么房间？你知道我刚开冷气之前，我看到31度哎、欸，就是你那边也是蛮热的。没事啊，有开窗户还是一样那么高吗？对，我是开着窗户的。那我觉得是你会不会是你的电脑散播热气？对，电脑温度太高了吧？电脑对啊，我刚出去拿个饮料，我房间怎么这么热？然后你有开窗吗？有啊，开窗啊。不会啊，我也是啊。好热、哦，你在更北部啊？我靠海边，而且你那边很湿啊。对对，你那边超湿。你们湿到爆，对我湿透了。你们要开除湿机？要开除湿机哦，可是还没聘湿机耶。湿机很可怜呢。今天要一直玩这个梗是不是？很难呢，这个不是想到的。我不懂什么梗，什么意思？开除湿机，开除湿机，开除湿机跟开除就是双关语啦。你的逗点位置要对啦，对啦。对等一下，这速度也太快了吧！四条速度是什么？看你好爽哦，你好快！起来，动起来！有人要吗？四条速度的，跟第一哪里的？哪里？胸甲，很速哎、欸！我要啊！他进哪里？超速的啦！拿去在那个锻造台里面，哦、潜能建立台里面，谁拿的是这谁的了？哇！我去！哎，抢走！哇、哦，这好爽哦，真的好爽哦！四条没有，第五条还是空的，可以再加一条哎。我要攻击条，他只有给我全部速度条，真是。他叫你走车，好扯，好扯。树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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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树哦。在哪里？在哪里？树哦。我们现在的边界是不是还是有那个限制，对不对？啊，对，饥饿限制。嗯哦，所以那个也是之后才有机会往外扩嘛。那个貌似啊，哦，那个不知道从哪听来的消息，好像是说那个某到时候会出现一种 boss 啊， boss 打完之后他才会解放的东西。哦，那什么时候还会来呀？好奇哦，什么时候来？确定呢？最近感觉听了风声是说 boss 好像正在规划了，对。哦，有人在召唤 boss 啊，还在蓄能啊，我们不能催他啦，他很快耶。我实在想叫他快点蓄能好，这附近钻石快被挖完了。食物弄多一点，其实去外面挖也没差，就只是饿了一点而已啊。还好，那个其实没有到很饿。对啊，对，你看小云那时候在外面饿了几个小时了。对啊，只是吃掉一组马铃薯而已，一组的马铃薯就够了。那其实那我就不用怕了，那我要走了。对啊，还行，这样的，就有记得带吃的就好。我没有聊三条幸运，一条攻击的。你怎么都是刷这种装？你的好狠你，一样胸甲。你怎么都是刷这种装啊？你好扯哦。装备很神秘耶。哦，拍谁拍谁？传错人了。没有，我是要回家。哇，你这也太开心了吧！来，一组钻石，来，哇，好快！哦，这么赚啦！我要拿钻石啦！哎呀，哎呀，这叫白拿，这样子不好意思了，还是拿个一组吧。我在只是想洗我的妆，我在做我自己的装备，然后一直做出其他人想要的装备。你是想要什么啊？攻击啊！啊！我要攻击多，然后一两条生命或是防御的都可以。结果就做出很奇怪的装备，奇怪的装备，奇怪的装备，不会奇怪啊。那个就是采集装啊，还好。对啊，对啊，就是个采集装而已。采集装很棒哎，嗯，喂，哦啊啊啊！哎，那个，那个上天之神啊，啊，请问一下，是不是那更新完之后，好像那个蓄能那个边界怪怪的？边界不是啦，就是饥饿边界啦。饥饿边界没了吗？我想说，我走到了，我刚刚看一下，白痴，我怎么到-1500了，都还没有。还不饿？他边界扩展了，是不是？今天特别不饿。哦，真的吗？扩展了吗？
复审了吗？我知道，我去问一下天神啊。好，你问一下，你问一下，你联络一下，联络一下，联络一下，你问一下，你问一下，你让他蓄能，让他专心，不要打扰他，好。就让他安安静静的在那边蓄能就好了。嗯，哎，上面，哎，我没有丢出去了。哎。卡卡卡！server 1，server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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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1，啊，洗板洗板 ，server 一在洗板，三 ，server 一六一机器人，不要，哎呦，机油好难，机油好难喝，我是记得阿旺不是会很气吗？那自己。对，惹恼阿旺的一句话，是也没有到。说汽油好难喝吗？哇！B B 机器啊！救命！怎么还在一一啊？等一下啦，我在等一下啦，我在我就被他拖疯了。这是暗号，这是暗号。好，暗号。只是我不懂，我们不懂而已。我们看不懂的语言。零啊，一啊，这些总共十一条，我将取出五条。你看小雨靠这边按掉好了。不是那边，哦不，高爆有需要什么吗？因为我是在刷经验而已，弄附魔而已。边界出来了，有了吧？有了吧？有了，有了，有了。老板，你砍那么伤，你要记得请啊，老板。不为民服务。老板记得收一下。啊，总是火焰保护，他怕你烧起来。哎，火焰保护是不能跟哪一个重叠啊？跟爆炸保护跟那个、一般的保护，一般保护。旁边有一件玉髓胸胸甲，玉髓胸甲，快贼，谁要去拿？快快快！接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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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快贼！太好了！我这哇哇，这女人会揍人，你好凶好凶哦！快走！我女人会揍你，女人女人什么？哎呦！哎呦！女人打人，杀人！哈哈哈。什么牛会杀人啊？牛会杀人，真的？会啊，会啊！什么牛会杀人？你真的真的？哇哦！杀人事件，好恐怖啊！那牛很凶嘞，就很凶。我要把这个钻石头头干走，干都拿都拿。这边其实很多那个，我们在清了啊，石头的皮革都在清了，只要留铁以上就对。主要是留金吧。金、哦、对金能能够刷属性，对啊对啊，金是那个素材，嗯，基底，对，所以那个总共十条取出五条属性，那个是会尬管跟大家说的吗？等一下就不尬了，他就不尬了，就不尴尬了嘛，对不对？尴尬了，尴尬了，尴尬了。好，你知道其实讲到这个，我突然想到一件事情啊，因为你看人通常都是从不熟的时候开始相处起来嘛，嗯，对。那可是又有一部分的人会可能会觉得说，就是啊，就是啊，那个聚会啊，好，里面有某几个好尴尬，不认识哦，不熟哎，好，那不要去好，不要去啊，那这样子的话，我就在想，那他这样子的话要怎么认识新圈子嗎？那这样到底要怎么跟他熟？对啊，我其实有在想这个问题，啊、就是前阵子突然问到跟别人聊到这个方面的问题，我就自己心里在想这件事情。嗯，所以如果是你们的话，你们会怎么想这件事情？好好奇。可是这个很难耶，如果他本身就有点拒绝去接触新的人的话，对啊，那就是无解啊，哦、这种就对啊。对啊，我会觉得啦，但他是丑男，就是不是是吗？恐男有没有？他是丑恐男还是丑恐女有没有？什么意思？没有，有些人会说他恐他恐男，对不对？但是可是碰到帅哥他又不恐了，有没有？所以那只是哦，对，像那个圈子可能是他有讨厌的没错，但是可能也没有他那个啊。如果有帅哥或是谁去的话。就是应该是说有别的诱因促使他无视了前面的一个条件，这个东西这样。对对对，所以这问题可能要先看说他到底是真的是人群恐惧症的这种恐惧的，还是单纯觉得还是他只是觉得那天去的人他完全不想接触，对对，怕陌生之类的这样子。哦，原来是这样，因为呢，你知道其实从以前到现在一直就是每次聊天的时候，身边就是会有几个
朋友就会讲说，就是啊，他都没朋友啊，什么之类的。然后，但是呢，每次叫他去，可能比如说比较多新的人的局，可以互相认识的时候，他就说，哦，不要，我不要去，嗯，不认识我好尴尬。然后我就心里想说，那这样要怎么办呢、啊？那就是活该没朋友啊！没朋友，那也是活该。你自己没有，因为他那是他自己拒绝去认识新的人的啊。啊对啊，对吧？的确是，确实啊，是原来是这样。所以呢，就以后如果身边又有人在那边这样讲的话，我就放生他嘛，也不是。他如果一直哭，你就说 啊，不是要找你去，你又不去。对啊，啊好扯哦，都不揪我。他揪了你又不来，啊，不是，你知道我啊。我说你可以揪揪看啊，搞不好我有兴趣嘛。我就这样讲。可是真的有时候遇到像有些朋友这样子，常常每次揪他都不来都不来，真的到后面的时候就会觉得说。有问题要不要问他都不来，那干脆就不要揪了那种感觉。对啊，就不要揪了。再问他这样子，几次、两次、三次之后，之后就啊，就干脆就不要揪了。嗯，这种都不来了，就是、活该交不到朋友啊。没有，那就是他自己的损失啊。对啊，给他又不是没给他机会，损失。Yes.可是我觉得，如果换个方式思考，他可能好像就是对那一群朋友比较没有什么兴趣，所以才。没有想要去参与，说到底就是因为没兴，里面没有他有兴趣的人。对啊，就是那一群没有他想认识的人。嗯，哦，诱因不够大。嗯，所以其实他也不是不想交朋友，只是觉得哦，这群朋友交了好像也还好，就比较不想交这个朋友了。不然就是想交长得比较好看的这样吗？哦哦哦哦哦，这听起来好像很难过哎，等一下，挺难过的。Oh no， 那边是红土，你们需要什么颜色吗？不要。你现在说不要，下次就要了。你要等他要。对对对，他就是最容易需要的那个人。没关系，我不会再告诉你，因为我忘记这里这是哪里。我已经不知道这边是哪里，我回不去了。是哪里？可是我帮你记个坐标。好喂。然后明明前一秒还是不要。我根本不在乎，还是保留下了。笑死！哎呦。我想要丢一支中介蛮在路上哎、欸，为什么？在路上，后面那几只啊，就不会靠过、啊。我想说在路上做个陷阱，他们走过去自己摔死算了这样。哦、oh. ，对啊。哦哦，极品，请问一下，有没有人有空可以帮我外送个、在我家拿个黄金跟苹果？黄金跟苹果吗？还是直接帮你做好金苹果？也是可以啦。那谁在家？我可以去送。我在家，我在家。对不起，打断了。哦，他好了，自己都没成熟啦。你看，你可以慢慢。我只是来送金苹果了，我没有要拆啦，没有。谢谢，谢谢。可是我可能要多一点了，可以从我家里、啊。你这很多个是不是？对，因为我血有点少，但是我懒得跑那么远。你看这边已经付2100了，御血剑耶！哦。哇哦！对呀，对呀，不是啊，那你走不公开征求一个三角锥，你回家补血补完再来。对啊，你好像很聪明哦，那你要不要拿那个三角锥？他没空。你好像很聪明哎、欸，你好像很聪明哎、欸，三角锥就是你哦。哎，对呀，哎，啊，错地方了，错地方了，三角锥不在家。三角锥是我吗？啊、你把这边这个全部挖掉，只剩几点吗、可是那很远呢、欸，你这样子以后每天都要跑快2000格到那里耶。哦，你是两哦哦，那是负2100的地方，我想说没有了，我就算了，太远了。用第一门啊，太远的话。哦、你好像很聪明呢，那你要不要来尬、欸、这样子吗？你今天讲这句话讲几次？可是哪一句话？你很聪明吗？啊，对啊，盖了也不会长、啊、太远了。对啊，所以要在旁边。你很聪明耶、欸，你很聪明，你好像很聪明耶，我是快笑死。哎，这是。赞叹呢？你干嘛这样？哦、问被你讲的好像很嘲讽。哪有？然后敢说，哎、欸，你很有料哎、欸，这样你也可以。你很猛呢、欸，他很有料。我是想不到哎、欸。
然后就是给你拍拍手，然后就拍个一下。我觉得嘲讽的程度越来越高了。欸、我们以前高职班上真的都会这样哎、欸，只要我们有个同学讲个可能什么冷笑话之类的，我们全班就会集体跳上，很好笑。我们就集体这样，没有，我们集体这样，那就没了。啊，你有干嘛吗？我没听到、欸。你有干嘛吗？你没有听到吗？你没听到吗？没有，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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没有。怎么样？你干嘛了？听到吗？没有啊，没有，没有啊。你的收音收不到哎、欸，你的指向性麦克风很强哦。我指向性那么强啊？他会直接过滤掉我的掌声。没有啊，就拍一下掌声，然后大家就不理他，完全没听到。我的麦克风也收不到哎、欸。掌声吗？对吧？为什么你们都收得到？可以啊，你就拍在自己脸前面。你长自己脸看看，没有啊？你打一下自己的脸颊看看，看有没有声音。哎，阿旺，你去，哎，你去做一件事情。嗨，你去站在安德森的啊，不然我去好了，你帮我，你帮我把安那个漏斗上面放这个。漏斗上面。对，因为这样子经验有时候卡在下面吸不起来，有没有经验会吸不起来？哦，你说放那个、哦、放地毯是不是？对对，没有放搬砖啊，地毯会打掉，麻烦。好，抱歉，继续。等他打完，等他打完。我们刚刚也只是在讨论掌声谁收得到谁收不到而已，对吧、啊？对啊，这也不是什么重点。打在脸前面可以啊，不然就是 DC 的降噪降掉了。对啊，有你打的 DC 有个降噪功能很强、欸。哦，对啊，那个降噪就是把小雨的音效卡界面、啊、他把我的音效卡的 B 直接吃掉、欸，哎，超过分！哦，真的假的？好猛哦！好了，对啊，我们那天就是半个小时，大家的眼睛为什么？为什么没有声音？为什么？然后还把 B 把它吃掉。什么？对，酷哦！到底是为什么呢？哎呦 ，DC， 连线品质不好一点。在那边弄那个降噪，哎呦喂、欸！哦，最近发现 DC 有这好有一些新的功能出来，你又发现了吗？又有什么新功能了？又有什么新功能？他的那个 DC 像有那种粉丝那种干爹妈群，他可以弄就是启用说类似有那种伺服器列表，大家可以去搜寻说哈吉，直接找到哈吉的群在那边。哦、嗯，对，然后他也多一些，就是让你可以规定说。要有信箱验证或者手机电视验证才可以进到你的群组里面哦，他怕你们被翻群、啊、对怕你们被翻群看这项功能、欸、而且现在可以看到说你在你的群组里面的所有人有几趴会常在群组发、欸、群组里面活动有几趴是完全没活动哦，说活跃度是不是对很恐怖欸这个我觉得搞到最后其实就蛮适合拿去做教育用途的嘞你其实就看得出来了不是他要先把他的声音调好哦，对，然后他声音不好、啊，什么都没用啊。对啊，他连线品质要修一下。他跟其他的比还是算优秀的啦。对，可是他很不稳定。我觉得不稳定就是一个很大的问题。就是、对啊，他如果就是一般品质就是同等的差，那我就觉得就算了，反正你就可预期就是那样。可是他时好时坏就很烦。嗯嗯，不要得逞。尝到甜头之后呢，就会看，就会说，为什么不可以像那样之前那样一样好？那就是他明明就可以做到那样啊，可是为什么？没有，就是期给他，就是你知道期望值，期望很大。对呀、啊。嗯。哎呦。他自己想问问，哎，有没有训练草人可以用？训练草人、啊，他想看伤害吧？对，测试伤害。我好，我看看。嗯，好好，还要跟上之前上之前都有伤人可以扁了，还要许一下愿啦。你可能要盖一个那个祈求稻草人的庙啦。对，可能有个场地出来就会有个庙，那东西出来了。对啊，好好，你要盖庙啊。然后呢，你盖的如果不像稻草人，搞不好就变别的功能的东西了。还有，直接歪掉是不是？智能哦。那我好期待它歪掉，然后其他可以变成。有种惊喜的感觉。别人你打他，反而你打他不是看伤害，反而是你被打一下这样。哎呦，那他有坚持100吗？你打多少他就一打管你多少。没错，拿自己的血量测伤害，哦，也是另类的测啊，其实也不错哎、欸。他会不会测一次然后就死？那就代表你的武器已经顶装了、就是。对啊，你顶装啦。对啊，这样也不错吧。像不错、欸、我是在玩音乐游戏，是不是？哦，还好。这个是我们末日里来看到第一个差点爆掉的。对，
Yeah. 好恐怖哦！因为你是可以去抽卡吧？我记得这不才5%吗？就5%。对啊，你可以去抽卡了，真的。就这样就好了，先这样。继续，继续的，不要我，那五趴都是保掉了，不要怕啦，我怕，我怕，我怕，什么？不用怕啦，不要怕啦，我怕，我怕啊，我很怕，这把剑还算是不错了，他现在已经加7伤害了，还可以再冲4次，哦，好像还不错。你这好鬼哦！那把副手超鬼，那把金剑超鬼。嗯，鬼鬼的啊！那放副手，那個、你还是要拿一把主手武器？你声音怎么那么温柔？哦，叫你拿副手啦！啊，对不起，我拿。OK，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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哇塞，哇，你好 man 哦，你听懂没啊？我跟我直接抖音上去爆出来了。他说：“你今天很阳，你好像很勇哦。”到底是怎样？还可以客制化？你要客制化什么？没有，我说杰克刚刚啊，还可以克制吗？太温柔也不行，到底是？我想说，我觉得你刚刚太凶了，你可不可以中间值啊？对啊，有没有傲娇选项？傲娇选项，其实我觉得杰克是不是还蛮会的？对，应该不会啦，不会啦。啊，不对，杰克是病娇啦，不一样。那有病娇选项吗？可以病一下吗？可以病一下，可以病一下吗？到底是什么？就是没有，我可能就讲完就，别咳，危险危险，我手快要打到手机上面了。啊！哟，这里这个大洞好失望，好废哦，废哦，好废哦，废洞，废了，废洞。就卷，我要攻击卷，就好想知道病娇讲话是怎样哇？我才之类的吗？我那是傲娇，对不起，你是傲娇，不是，那不是傲娇吗？那个是哎，我让我想一下，我想什么？我想你永远陪在我身边啊之类的，不许你看其他人拥有我，其他人都给我去死之类这种的吧？是吧？他不允许其他人看着你呢之类的。对啊，再不然就是什么哎。那个臭表你的手，你的什么？你的小拇指好美丽哦，好想要跟你的小拇指一起睡觉之类的，好想把它剁下来，好想吃下去这个小拇指，想剁下来。对啊，那你只是肚子饿而已吧？你只饿了吧？这个手指，这甜不辣？不要再甜不辣了，甜不辣，不要客串的。不是豆叔看太多吗？甜不辣阿姨，甜不辣阿姨是来客串的啦。恐怖哦！啊，可是如果现实中如果真的遇到这种病病的，我会很怕哎、欸。你是甜不辣阿姨吗？是啦，病病的甜不辣阿姨。什么啦？到底是什么设定啊？叫甜不辣阿姨，逼你吃他的甜不辣。别说你讲什么，就像我的甜不辣这样子吗？讲起来很怪，我觉得有点奇怪。是，恐怖哦！有什么十字架？这十字架是魔消失。要么是僵尸，要么是骷髅。你蹲一下，或是重蹲。哦，这有来过吗？阿旺离开了，阿旺断线了。没有。阿旺，哎，没有重断线了。嗯，有重登一下。哦，重登就点不回来了吗？喂、欸，完了，完了，那怪的了，你不够病娇，你要病一点啊，要病一下，你要病一下，这是什么病娇事情啊？不够病不能进来是不是？没有病娇，太正常，我们不接受。
好恐怖、哦。有人要很强又酷酷的帽子吗？哎、欸，三排攻击力的右下角，那还蛮酷的啦。哦，好、哦，谢谢。你拿走，我有一顶了。那我用我一个三条移动的黄金鞋鞋。你可以先放一下，我整理一下。然后我放在里面。有需要就可以。好，给你。我用不酷酷的帽子跟你换酷酷的帽子。不酷酷的帽子。OK， 哇、哦，这好快啊！嗯，我先去重修。酷酷，哎，不行，你下个是要砍我了，对不起，对不起。现在是怎样？原来你的那个稻草人是指这个意思哦。你现在是怎样？哦，我指的是，你们两个，我对着安德打，哎，你们两个抢到他的经验了啦。哦，太近了啦。讲一下，哎，不要这样，哎，没有啦，你们两个抢到他经验了啦。哎呀，对不起啦，讲一下。借过一下就好了。你好像很厉害呢、欸。我不是故意的，我还砍了两个。你好像很厉害呢、欸。那直接砍死两个人呢、欸？好扯！我想说，哦，我不小心砍到右边，我往左边偏一点啊，又砍一下，哎、欸，砍一下，哎、欸。你是病，你是病娇，怪怪的。你是故意的，你不准动我的安德。只有他，我可以杀死他，这样吗？只有安德的世界。嗯，对，杰克，如果傲娇跟病娇，你喜欢？他病啊，杰克不是病娇，病娇、啊。我觉得傲娇呢，我觉得傲有时候会套就。哦、你到底要不要啦？傲娇比较可爱吧？没有，屁啦，过度过度移动，直接屁啦！要不要？凡事好像很真心哎、欸，凡事哇，超所以爸爸是喜欢傲娇，我觉得傲娇我可以接受，病娇有点太可怕了。现实傲娇真的很恐怖哎、欸，哎呦，可怕！不会恐怖吧？就是觉得他到底的想法是什麼，你到底要不要这东西？会让你会让你就是生就是你可能在生活中就会想说，到底是他到底是想怎样？啊，可是我觉得傲娇就是烦而已。对对啦，可是病娇会出事哎、欸，会有人身安全危险。对，病娇是会出事的、欸，怕怕的。没有。有时候两个都不一样，自己的控制一下他，不要让他这么过分。嗯、啊，可是二次元的，就是病娇角色很赞哎。你是说二次元哪一个？二次元仅限二次元。这种就是看看就好，不要是自己人就好。对啊，就是看看就好、啊。确实，因为确实，你们看过真人是真的病娇或傲娇这样子的吗？傲娇有，傲娇有，有啊，我怎么看过了？我们认识的就一个啊，有一个吗？哦，加有吗？嗯，有这个人哦，有啊，有啊，有啊，你还跟他吃过饭哎、欸？海龟汤有没有？海龟汤有没有？来猜，海龟汤，来猜错了有没有？开始。至此不跟任何人吃饭了。到底谁啊？猜错只会变得罪大会。我不敢讲话了。哎、欸，而且最痛苦的是什么？傲娇，所以你虽然说他是的话，他也不会纯正视他。我还不是、啊欸，我才不是嘞、欸，我哪有是？否认，我才没有这样。哇哦，哇哦，怎么了？哇哦，过几张，过几张。过了八张，哇！攻击力加14，哇哦！哇哦！哇哦！我的加13而已。Double 耶！还有没有人到20？太难了吧？很难哎、欸！如果有人到20的话，我
会恭喜他。我想问你要干嘛？你要干嘛？恭喜他！我谢你哦！恭喜他！我也会恭喜他！谢谢你哦！谢谢你哦！谢谢你喽！我没有钻石可以给，对不起啊！谢谢你了，熊猫团团。哎、欸，要得到别人称赞很棒哎、欸！对，那你也可以跟别人买称赞啊。对啊，没有，你现在是要绕回去到高校的时候，要各种吹捧。哎呀，哎呦，哦，钻石真的很难挖你。钓鱼，我钓鱼，钓鱼也没有比较好钓吧？现在去找音乐爸爸的金库，怎么样？跟他领一点钱？哦、对，现在只要钱自己去挖，你有一窟矿，然后你一直挖，就蛮容易，附近就很多钻石。哦，你是、啊、就拿幸运搞一直挖，一直挖，一直挖。哦，对对对，它就会自动生成的那种，就生对。你好像很厉害的、欸，我挖了十颗哎、欸！哇，加油！你好像很厉害呢、欸。我没有，我现在只打到一颗。没有，我在学熊猫团团。没有吧？我会说你很棒，你超棒的。你怎么这么棒？哇，大成功耶！哇，大成功耶！哇，你很棒哎！手机没电，真的很棒。我手机没电。我不知道哎、欸，他就这样不见了。意思就是要手机没电的时候才会大成功。哦，那我完蛋了，我100%，我也100%。在家里我也是基本上讓他，我原来是100%失败这个意思吗？嗯，哦，我很认真说什么你的手机剩余电量多少是一种期末分数之类的那一种。哦，那我很高分耶，我真的没有办法忍受手机一直没什么分数。哦啊，脸书不是都很喜欢发一些神秘奇怪的文章，说什么现在看如果只是僵尸波瑞来了，你只有左手边的东西可以拿，请问你可以拿到什么东西当你的武器？对啊，啊，反正你可以跟你跟你的头像结婚，你会怎样吗？啊，就我自己。什么鬼？是我自己？什么？就是就有很多啊，跟自己结婚。对啊，很多都这种。那这超多这种的。他、啊、突然会发，就是通常如果是发起人发这个啊，就什么头像结婚那个，通常大部分他的头像都不是放自己，是放。可能啊，他的喜欢的角色，喜欢之类，对对对对对对。结婚啦！我想到最熊猫团说什么，就是什么，我要从你那边什么相簿里面偷走一个某一个颜色的东西。颜色，颜色小偷。现在不知道有没有？我不知道，因为我这件事我没有看过这件事情，然后那熊猫团在讲，他说什么、哦、什么你要什么偷走你一个什么颜色的东西，然后他一讲我说。我觉得哦，好无聊。没有，他是说就是我是一个小偷，我现在要从你的相簿里面偷走蓝色的东西，请把你蓝色的东西的照片贴上来到留言区，我会跟你说你要去偷什么颜色。就这样。然后反正熊猫团叙述完，我就好无聊。超过分。好的、哦好无聊。你要想曾经你也。曾经你也是有看到什么恐吓信之类这种的啊，或者是填表格啊。可是呢，我从很久以前就觉得你是在说啥。你要不要听听看你在说什么？你要听听看你在说什么？那以前脸书还有那个表格，什么好传给10位你最好的朋友之类的。欸，我那个我永远都是好，我好懒哦，我不想点名了。没了。给你换没了，就不会到我这边那个表单，就不会再传下去了。可是现在是那种 IG 很多都是什么？等我一下，就是现在 IG 等我一下，不是我们等，不好意思，就是现在有那种 IG 不是说什么你的照片，你的手机相簿里面最后一张照片，嗯，然后就是上传上去那种，但那种你们也会觉得很无聊吗？那种限时动态，有限动，如果是说什么找一张你10年前的来、啊、对对对来看看那种，我觉得还好啦。对，就反正就是一个回忆嘛，回忆10年前长怎样这样子，对啊。可是你讲那个什么手机最后一张照片 po 出来，这个
怎么觉得跟小偷有点像？小偷很多啊，是小偷。对啊，我们看看，请你什么从最前面数起来第几张拿贴出来？对，那我的一定全部都是芝麻的照片。你们全部都是猫啊？对、啊，全部都是猫的照片。哦、我今天做到一个猫，梦到我在找猫的。你不是？对啊，我看到，哦、我看到。哎、欸，很感动哎！一醒来，他看到猫旁边喵，哦，感觉差点爆哭。他真的是有变得越来越黏人的感觉。有，我上厕所黏人吗？最近是因为好像发情期吧，快要发情。他不是最结扎过后，他发情还是会有差，这样就是心理上还是会有一点感觉吧。哦、就是他如果有发情过了，他会容易记得那个状态。嗯，我就算要发情，你要陪他、哦，起码他不会在那边屁股翘高高了吧？应该，哎、欸，应该是不会，应该倒是没有，对吧、啊？但倒是挺黏的，就是，嗯，没有吧？现在看到我们基本上都很温驯，都不会乱叫。对，也不会乱生气了，都不会，比较稳定了。自从他这个朋友来，就是说他根本咬人不会痛啊，我才知道说哦，原来其实也对啦，从来没咬过，真正把我咬下去，后来才发现，嗯，他真的不会咬人，他就是咬的那，他是轻轻含着那样而已吧，应该不是牙齿刺一下而已。因为那时候他洗澡，他整个是炸毛，然后超级就是已经是在那种崩溃边缘的猫吧，然后看他，他就咬下去，我说你都不会痛吗？啊，不会啊，他昨天没用力。他只是想把你恐吓走一下，这只猫好像不会咬人，他只是气气而已，可是他没有真的咬。可是他的身，他会伸爪子，就是爪子啊，爪子倒是会，对爪子啊，还好吧，我每天也是被抓烂的、啊。我芝麻是把我当猫跳台在跳，好不好？哎，爱喵喵。只是他也是真的蛮有趣的、啊，只要看到他自己，他发现他自己抓人抓伤人了，给他看伤口，他就会撇过去，然后在那边装无辜。啊，我觉得猫都会装死哎、欸。对啊、就是。就是他知道他做了坏事，可是他就没有，我什么都没有了。对，没有了，没有了，什么都没了。嗯。而且我发现。他现在好像都很喜欢在客厅嘞，他都喜欢窝在客厅的那个，你给他的有点像那个贵妃椅的那个瓦楞纸那个，对，他就会跪在那边。我现在出去大概有八成都看到他在那里，他以前是都在沙发，最近都在那个贵妃椅上。他就很烦啊，我们要门要关啊，然后有时候声音还是会太大，什么门还是要关起来，留个缝啊，还是会有蚊子什么的。他就真的是，哦，进去一出去之后，好，过五分钟，我要进来之后五分钟，我要出去。我就是猫，对，他不想被控制住。没错。哪天？哎、欸，然后我发现真的，猫闻。我现在才发现那个变蚊香其实味道很浓、欸，很浓啊，很重啊。哦，对，我真的有开。不是啊，小时候觉得没差，但是现在蚊差超多的、欸，因为今天我中午就是起床的时候，因为你们是开着的嘛，然后就很明显就有闻到那个电蚊香的味道，味道很重。年纪大了，养猫我就不敢用电蚊香。我是为什么？没有猫咪在外面啦，猫咪没有在里面。不是，就是我会觉得，因为它就是空气中会有那个化学物质，因为可是人类可能没关系，可是你不知道那个剂量对动物来说是怎样。对啊，对啊，所以我都不敢用。不然就要去找有没有那种对宠物上面有标注对宠物不太会的，对啊，就是要找特别的无害的，那就怕怕的不敢用。发现可爱熊猫，哦，熊猫，哦，我不告诉你坐标、啊、这样，你也不告诉我坐标啊？没有，我要带它回家。哇，多远啊？你多远啊？哦，搞不好很远的、啊，你看一下，很近啊、哦。是。我打四万个是哦，太远了哦。他们有人说电蚊香配方改过了，可是、哦、所以他说以前跟现在不一样。
就说不定味道味现在开始味道比较重，会不会是因为已经改过了？也有可能。嗯，里面用的东西不太一样。我知道那个用烧的那种，一圈一圈那个烧的那个，那个千万不要，那个不行啊，那个不行。对啊，那个是不行。但我家人很爱，而且我重点是我觉得那个也没有什么用啊。哦，那真的蛮近，好近哦。在这里，这里，这里后面有一个翘刺的，后面有一个翘刺的，有一个翘刺的，谁？哪一个呢？翘刺的回来哦，是杰克。那个翘刺的，而且是色尾的熊猫哦，你的巧克力熊猫，真的假的？好狠哦！哇，你好扯哦，你很狠哎、欸！那我会找哎、欸，你知道我玩了这么久，更新到现在没看过巧克力熊猫、欸，我还没看过野生的巧克力，对，因为它看起来很生气耶、欸。你是打它吗？没有啊，他脸就这么臭。气气熊吗？他脸就这么臭，刚睡醒，天生臭脸，偷米。那我可以坐船、欸，还是带坐船带回去？只能坐船啊，帮你没有别的方法、啊。阻止了，他不能用绳子拉吗？啊，真的吗？没有啊，还是满的、欸。他好像是我刚刚丢。还是你刚刚拿东西丢他，他不爽。不爽。啊，所以真的是现在的防蚊液真的对猫没差吗？我还是要看成分吧，要看吧，看每家应该不太一样。因为我的确开了一下下之后，看了猫没什么反应什么的，它的确也不是没有抵抗，没什么，没有任何的那种反应。没有，我出去有时候不是看它们反应这么简单。对啊，有可能就是那个东西对它的可能就是呼吸系统什么不好之类的。哦，对啊，哎，还有死，你不能摸到它哦，它好像卡到墙。你说累积吗？啊，我帮你、啊啊啊、帮你放水流，啊、放水啦，放水啦，路上小心，让我自己走喽，交给你们了。还是说，就拴绳会比较快啊？安心上路，好像是哎、欸，可是没有绳。熊可以拴绳，熊不能，熊不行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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对啊，他被哭哭射了，是是就是、他被哭哭射了。哦，我去救你，我去救你。如果可以用拴绳的话，我那个时候运就不用这么辛苦。哦、对啊，我记得你那时候就运超。没用船，你也是一刀一只了。我现在是一刀一只啊。这里还有一只熊猫哎、欸。所以我才站远一点，不要看到你们。一刀一只熊猫，两只啊，两只啊，两只就可以在家里养了。熊猫、啊，我到你家附近了。好，快迎接他。我在你家了。拧水耶。啊，这里是哪里？对对对，你等下再 TP 我一次。好，巧克力熊猫，你很开心哎，巧克力，真的好运啊，不好运，到了，上来，好，上来，上来，他在水里游泳，我来做一个船给他。好扯哦，你的运气好扯哦。阳寿玩游戏，对耶，阳寿先不要，而且不要，而且还是要吧。巧克力功夫熊猫，哎，它是那个气气熊猫那个，对，气气熊猫，哎，好强哦。可以坐在船上挖矿吗？那你之后生出来的都会很气耶，都会是气气熊猫，哎，我的天哪、啊。这也是气气熊猫、欸，它不是功夫熊猫啊，它没有眉毛啊。可是它看起来眼没有啊，眼睛是那个啊，这只是色维的而已啊。气气熊猫是不是有眉毛吗？我要回家看一下啊，你转正面，转正面，你不要摇头。哎呀，直接拉过去，过去。我叫你转，叫你转。那种小雨裤子又没了。可是它快爆了，欸、我把它脱掉了。一般的长相不会长成啊，好神奇啊！是有颜特别颜色而已。知道这是我们世界第一只熊猫，所以它就是色尾。你看，真的吗？它就是、搞不好它才不是色尾，我们之后遇到黑色才是色尾，有没有？普通色尾，对啊，是普通的啊。所以它看起来有点没松、哦。对，但是其实它是普通的，嗯，它是普通的吗？对啊，它是普通的，因为。你看过黑色就觉得他就是这个脸啊，黑色的会有两道那个眉毛，不是？对啊，就是、功夫熊猫啊。嗯，好吧，没事，我再带一只黑色回去的。好。可恶！我觉得那打喷嚏比较粉。
爬天，然后还会喷史莱姆球，这很棒啊！免费史莱姆，你就不用对啊，你就不用那个了，很烦哎、欸，他一直啾啾，你们还在中介吗？有，好了，好的。我现在变音速小子了，音速小，为什么杰克声音感觉变小？是我错觉？对啊，对，变好小，又突然变小，没有，我觉得这一支麦的距离要抓得很精准，要拉近一点。嗯，你是，可是你不是有做麦桌那什么桌麦架还是什么鬼的？对啊，对啊，可应该是不会变太多吧？变态，我不知道，他现在就是要拿很近，他的声音才会就是比较大声。那你就只能，你就只能拿很近，我就把他拉进来没差。嗯。蹦。对。哎呦，对，月影来了，就帮我看一下，为什么我家的村民都不生了？啊、你村民不生了，我对村民不熟呢。不熟。还是繁星，繁星有见繁星比较熟。然后找繁教授吧，找繁教授。繁教授。讲的好像很烦一样。烦教授来了来了。对耶。怎样？竹子竹子。现在现在应该没防爆吧？没有吧？没有没有没有 boss 不是吗？不，没有啊。应该吧。好，我来了我来了。对啊，现在是会那个、啊、会破坏的、啊。为什么？哇，白天哦。嗯。好啊。这样不会有怪物。哎、欸，你现在没其他村民了哈？这铁巨人那边站着而已。嗯嗯，不会啊，因为他们那边自己有床啊。嗯，对啊。我要冒爱心啊！我要去我家偷竹子吧。谁要去你家偷竹子？我说你、啊。没有，然后到我们家偷竹子。啊！不要给我啦。我自己有送一根，我又送一只回来了。注意啦！哎呦，我要放在哪里？你可以放在你们家那边、啊。不要。啊？为什么不要？不要。不玩。你是饲养员？哎、欸，我们有河流可以顺流而上吗？没有啊，直接拿竹子引它就好了。好。好了，到了到了。那、啊、你船就丢在这兒？有没有？等一下再回收。要怎么逆流而上？应该有个地方可以逆流而上。先变成鲑鱼。我直接哎、欸，他不能往上，完了他沉了。他沉。歪啦。慢慢的引过来。哦，有了，升了。啊，那为什么刚刚都不升？所以刚不是你，还要看到别人。他是媒婆啦，媒婆。对，没有，我只是在他们面前吃饭，怎么吃满那个面包而已，我就这样而已，我没有做其他事情。不懂吃，他们不会吃东西。刚刚就想说教一下，丢出去又不捡，我说好好不吃给我了，快饿死了，就烤烤烤烤烤就交配了。啊，怎么会这样子？怎么办？你家这边有点有点难。你怎么把它弄到我的陷阱里面去了？好了，那我不知道该怎么办。那没事了，没事了，确定会生了。这我也不知道怎么办，我也怕它死掉。我也很怕它。没有生吗？你我有听到小秋明声音就我可以把这个先拆掉。哦、你可以拆，你可以拆啊！你只要记得复原就好了。好的。在想，我去想一下。我记得不用职业也可以啊。职业没职业也会生啊！再生一次。我本你是尾号，他会自己游泳。反正对不对？他是棒棒熊猫，别再进去了。棒棒熊猫，你才夸完他怪人味了。对啊，他肯定是拿着竹子，对。它才会棒棒的。啊、这个会逆流，你的水流会把它吹进去。逆流熊猫，就听起来越来越奇怪。没，就我家门口前有一个那个水流陷阱啊。啊、有。我那时候想说，就是僵尸可以把它聚集在那边，但是它的熊猫掉进去了。
啊！我过去帮他引出来，我有阻止。很难引，因为他那个水流会让他卡在这里。来了，在这里，要疯掉了。他引不起来，你要喘吗？直接不管。为什么那个冲撞的那个有这么多数字啊？冲撞那么多数字，我看到就是隐约像什么11.28，括号28720，后面多两个零零，不知道是什麼。对啊，嗯，他会定死吗？给他传好了。你这样查海会溺死啊！哎呦！我要跳起来了，跳跳熊猫。这里真的好难哦。等一下，对啊，普通的可以啊，我怎么不升？乖一点，这个怪物打钻石是不是几率真的是蛮低的？很低吧，不是才几趴而已。嗯，对啊。想靠那个致富，我觉得不容易啦。没有，因为我十五等，他写四趴，四趴，四趴也很低啊。二十五只会一只会掉啊。嗯，这我现在是一颗都没有拿到过。打安德是不是就？不是，我们那边打很久也都没打到过，没有人打到过。哎，对耶，其实没有掉过，我也没有拿到过。对，那这样子会不会真的是有点问题？那我乖乖。毕竟这么多人在刷、啊嗯，总不可能一颗都没有吧？它根本就不会掉。目前根本不会掉钻石。你还期待？它开始往里面在推了，越推越里面的。啊！好像真难啊！真难的起来。对耶，这可以吧？啊对，要不要大家一起盖个？你很聪明。我想说，要不要大家一起盖个那个副本啊？不然我们一直都没有副本，就一直没有那些卷轴。一直没有金钱。确定是盖就有吗？还是要知道哎？还是要解任务呢？我们要想等一下天国的声音。天神要问。盖一下，可能就会有了吧？大概可能、就跟训练场地一样。那请问我们盖是要拿屏障方块盖吗？先盖个范围出来啊！范围吧，对啊，跟你借那个。之前范围是多大、啊？身上有地板，不知道。就要问熊猫团团的。哎，嘿，又不是熊猫团团盖的吗？哦，那个时候是我盖的啊。对啊，没有啊，就我记得不是就是盖一个，我记得盖一个有点像祭坛入口的形状吧，然后是吧？我有点忘记了，好像是这样。啊，不然还是我们就开心多大就多大，弄个超大的。没有啊，照他这样讲，感觉就是、欸、感觉就是入口盖完之后就会跑那一坨出来，不是吗？还是天神的意思不是这样？可能入口盖一下之后，或许可能哪天就会出现吧。对啊，所以应该就是我们盖入口就好了。他那个里面多大不是我们决定的、啊，那是他决定的。弄个一万乘一万，然后最后剩下100×100，一万乘一万的入口。太大了，门超大，真的。有，你可以养育很多熊熊，很多熊熊。嗯，哎、欸，对，熊猫养殖是不是也是一个大坑？是啊，还有还有基因的那个啊，对，那个很麻烦。是它不是随机的有？没有没有没有，它是有基因的。然后其实。基因如果两只熊猫的那个就是基因就是反正就只有就是那样嘛，排列组合就只有那个几率。那你如果还要想办法靠那两只养出全部的话，你要去赌那个超级低的几率会变。那个变异基因。对，变异那超低。那感觉养龙源比较划算。没有，龙源更低。没有，龙源超低的。都是很难养的。很难，都很难。都超低的。对。都很难。那我们要无情繁殖场的吗？我继续狩猎。你看看今年你繁不繁殖得到？
没事，我们这边一大片竹林，肯定有更多的酷酷的熊熊。哦，原来是熊猫，不是龙源哦。龙源，我再慢慢来就好了。他说肯定要用更多的阳寿。哦不，龙源那个真的是需要哎、欸。阳寿游戏。天神可能调一下东西，你们可能看到什么东西，先不要太惊讶啦。哦，好。哦哦哦。看到数字，太惊讶了！说好了，不要惊讶了，1000万的，哦哦哦！原来是右边那个，哦，怎么投的那么多？好可爱！哇，那到底是为什么会那么多？走路吗？不是啊，走路也不是啊，跑步也不是啊，他是 kill run 哎，沙跑。哦一，哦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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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来了，不好意思，换杰克一了吗？没事，请不要太紧张，那个都是看不到的东西，那是你的错觉，看不到东西啊！幻觉，假的。我需要打信号吗？哦、有啦，那个发发、啊，他们说，如果是龙源跟熊猫的话，龙源会熊猫会比较好用一点点。对啊，你知道的，因为就是龙源，因为熊猫是16只嘛，16种还几种？忘记了，然后基因裂的话有1/8是会突变，但是你要看不出来它的那个基因里面有什么，就是你要再抓出来另外再养。嗯，就很熊猫的部分。对对对，比如说今天你生出一模一样的熊猫，可是它其实基因里面已经有一变异了，你要把那只新的熊猫，对对，隐性基因拉出来，这样子繁殖。这是高中的生物吗？有一对游戏就是生物的、那個，国中好像是国中，就是你要把两只有隐性基因的一起生，他们才有机会生出来新的。啊、好麻烦哦！哇，玩麦块学生物、啊，嗯，没错。我是没有打算寄啦，就只啊开心养。怎么养都是自己的孩子，开心一点。对，也、欸、不知道有没有老师拿这个当教材。麦块有教育版，麦块有教育版啊，对啊。真的假的？粉红色火把，实际有老师把它拿来就是教育的话，倒可是这个很难教吧？你又看不出来。我说的也是，对啊，应该是只能给他说有个基本概念，说哦，他们是因为这样才会这样哦。对对对对对。对啊，那感觉可能适合可能国小之类的吧，我觉得。记得是国中，有时候是国中。我记得基因那个好像、我那时候国小是好像是瓢虫吧，身上的花纹。嗯，忘记了，太久远的东西了。真的，给我生哦，村民。那村民也有基因裂吗？有，村民应该是没有，有傻子啊，有傻子哦。哦，对耶，也是有 SSR 傻子，只没有办法让他就职，对不对？对啊，他不能工作，他就只能生小孩。哎、欸、啊，如果有一整个村落全部都是傻子，是不是很低几率啊？啊，我还没有遇过，没遇过，整村都是白痴，傻子村，这样那村子还能够存活下来，是蛮厉害的。对啊，搞不好也可以啊，傻人有傻福嘛。他们阳寿比较多嘛。阳寿真的耶，用阳寿生活，整天都在抽卡、啊，然后去代抽，整村都是傻子，然后整村运气都是 SS 啊，好猛哦，厉害。那这样子，你们会想要当傻子，然后运气爆干好吗？还是是个聪明人，对、我如果很傻，我根本就不知道我运气很好。我抽到了，对 啊，我抽什么？你抽到你也不知道是 S， 哇，你也不知道那个是好东西啊，搞不好你还整天被人家骗。对啊，被聪明人骗走、欸。对啊，哇，那聪明人很过分哎、欸，不是一直都是这样吗？这不就现实吗？社会不是就这么运转的吗？哎呦，蛮合理的，蛮合理的。对啊，睡到白天。找到问题点了吗？还是你的村民被截杀了？是有人拿剪刀过去对他那个偷剪刀，好像快开。不然你那个咖啡色的，其实都是他还生气，不想要生呢、欸。都是红色在、啊、吵架了，还是他的床有问题？我刚改过位置了，我刚改过就是。
船头那个交换位置。对啊，还是他觉得累了。我都是红色在主动哎、欸、啊，然后咖啡色在那边傲娇。对啊，他累了啦。那他傲娇就这么麻烦。对，好了，换一个，换一个了。好，换一个了，把他砍掉了。换一个。不行啦，没了啦。哦，没了。哦，没了，是不是？好可怕哦！还是两张床之间的风水没摆好。不过哈基很奇怪，很奇怪的是，村民不会耕田呢。啊，他的村民不会耕田？对，萝卜都长大了，但是完全没有个村民想要去采，他坏掉了。没有采收，还是他就是傻子村，还是他没有，他还是耕田，刚刚脑坏掉了。哦，吃萝卜吃到阿爸吧，不然就是可能另外一只锄头，不然锄到脑袋之类的。哦，锄歪了，不然锄歪了，好痛耶！我也觉得，然后我真的觉得应该是吧，爸爸没事，对不起，防爆在啊，防爆关了啊，对啊，刚刚确实是普利发炸了，地形有坏掉，对啊。还是这样子一开开关关会出现问题，让他们觉得坏掉。哦，踩了踩了踩了，开始踩了。不能讲是不是？会有个时间吗？不给讲哎、欸。嗯，很想说，嗯啊，我想生的时候又不给我生。他是想，他村民是以为啊，不是有防爆吗？有防爆我就不做啦、啊。谁知道防爆被关掉了，完蛋了，啊、要做事了。是我的锅吗？你们不是开防爆、喔？防爆我不能种田啊！你们不是就开防爆吗？就我哎、欸啊，就你们哦！哎、欸，好狠哦、喔！他们不想丢对方、嗯，直接把好像萝卜都要厨余桶里面呢、欸。哈哈哈哈哈！然后一直吵架，直接塞到厨余桶、喔，哇，感情不好啊！厨余桶有绿，哦、我先丢掉，也不要给你吃。有绿绿的粒子效果、欸，哎，应该是吧？他头上绿绿的，好臭！你还丢厨余桶？嗯嗯，哎呦，被挑起，还是没有。所以你现在在找那个原因，对不对？对。啊啊！是这个吗？ Oh. 啊，我是这個，哇，是感是，啊啊，找到了，挖到了，抓到啊！阿环的阿环就不见了啊！对啊，他阿环就不见了 啊, 啊！所以是这样子哦。哦，阿伟，对他生了吗？哦，我很饿哎、欸。你很饿？哎呀，饿呢！突然，哎呦，啊，接下来会那个了，会掉了，会掉了。哦，到底打怪能不能发家致富呢？啊，补偿每个人十块钱，耶、yeah! yeah! ！ Yeah! 好耶！千岁万岁！万岁！嗯，有没有狂呢？哦，僵尸村民呢？有人要来解任务的、啊，对啊，解完了，解过了，嗯，那我杀他了，嗯、你就杀了他吧，先杀吧，我杀吧，有空再弄。那、啊、是没有人要他，可怜，可怜，可怜，所以你就去死吧。哦，哇，找到那个废弃矿。你是说红土的吗？哎、嗯欸，对，你们来过了吗？
没有，因为我也在红土，我在想我会不会是在同一个红土。你要坐标报一下咯。你的坐标是在哪里啊？852-37。哎，那我是另一个红土哎。哦，那附近有两个。我是1100，然后289。哎呦，那是两个不一样的。对。好玩了，好毒。你们同意让我把这两只村民重置吗？可以啊，可以把它咔嚓掉。对啊，好，我去来看看。那他们两个是怎样？他们包会被塞满的吗？没有啊，因为哎呦，那丢红萝卜应该不会被塞满才对。不会啊，我马上就职耶，室友。真的？哎呦，吓死我！小心有嘟嘟猪，嘟嘟猪。他们有事业心哦。事业心。不是世界线，这边超多毒猪猪，别挖掉了吧？我挖不掉，我不知道为什么。啊？挖不掉神怪砖？对，挖不掉神怪砖。因为我一直被哦，因为你一直被打，一直被击退。嗯，好，那好像合理多了。那我要把它封印，这里好多。杰克声又变超小声了。对，有、啊、吗？我听还好、欸，哎，我听是还好，我听是蛮小声的，就是正常偏小，可是没有到超小声。好的，杰克，从现在开始10分钟给你主导讲话，你不能，我们看一下你的声音啊，你不能开，我在整理装备啊，那你可以讲出来啊，怎么可以呀、啊？这是帽子，这是剑，这是锄头，这样子啊，整理装备才有。才可以的啊！你以前是做得到的，你不要跟我说现在你做不到。不到你可以，你怎么可以这样说自己不行？你要相信你自己，相信你自己。哦，那不相信你自己做什么？我只知道我最近因为那个脚抽筋，搬到了我3天。你3天脚抽筋哦？你抽3天？不是我抽了一天，我痛了3天。哦，抽一天恢复啊，恢复期啦，恢复期。对啊，好恐怖、哦。如果是真的伤了肌肉，真的会恢复期会比较长。嗯，那、啊、你走路就是一拐一拐的。那、啊、你怎么会突然抽？我不知道，就半夜突然睡到一半。哦哦，我好痛！哦，要躺下了吗？全部对，好像。你那不是抽筋，反应是遇到地震吗？好地震！哦，好大好大，地震，好大好大，好大好大好大，晕了晕了，好不一样。啊，好恐怖哦！他不是抽筋，就是抽太久，就是肌肉拉伤啊。对啊，我觉得应该是拉伤了、啊，而且我也去贴什么药布什么的，还是就感觉还是差不多。就是，那就是伤到肌肉，要等它慢慢恢复啊。嗯，要严重，严重的呀。我们需要铁轨，触发铁脑部。不用啊，你也可以带一两个啦，你带一两个，我就之后可以用那个复制机。你要复制铁轨啊？你要复制铁轨？铁轨的不行了吧？铁轨不行吗？不行吗？应该改掉了吧？不知道，不知道，不知道，很久没用这种东西了。那就等一下来试试看。那个东西前提是要有史莱姆方块啊，要有史莱姆砖。你直接试验开始。我们可以查哪里有创客不是吗？对啊，可以去查。对。对啊。我好像也还没有史莱姆农场。对，你要要挖了，那、欸、可是我们的一上次的经验，史莱姆农场的效率真的很差。嗯，哇哦，那个火药塔的效率也很差。嗯，阿花，有你来这边，我 TP 你吗？嘟，好的，来了，哇，嘟，好大哦。又来了！哇哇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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那是龙吗？龙是飞机吗？天哪！我的天，这里很大呀！
对啊，对呀、啊，不要边笑边讲，对呀、啊，你先不要对呀、啊，你先再想想，你先再想想，自己去看，就自己来看，不是这里真的很啊，你们真的给我来看，累的可以睡觉，好、啊，来来来，去看一下，去看一下，好，你去传发发，你传发发。长发发那边真的很大，不是应该要你吗、哦哦？真的很大、欸，而且还刺刺的，有没有看到还刺刺的？真的很刺刺的，刺刺的哦，刺也太多了吧？要涂刺吗？要涂刺吗？哎呦，哇，好刺，好刺，很刺哦，刺刺的，刺刺的。真的很大、啊，你们在敷衍对不对？没有、啊，我们在敷衍、啊，我们没有在敷衍，这能敷衍什么？没有吧？对啊，蛮大的吧，合理吧？大很大，很大我的三太，好大哎、欸！我的蛋态很合理，比我的专注轻机枪的蛋甲还要大。这是什么？那你很猛哦！哦天哪、啊！完蛋了，完蛋了！这也太大了吧？对啊，很扯哎、欸，真的很大、啊，真的。我已经搞不清楚你们是在认真说还是在开。我很认真啊，我很认真、啊，真的很大、啊。没事啊，大这段应该这段要啊，我会剪出来，要把繁星会剪出来嘛，但是再去看 VIP 喽。会剪啊，只是画面都是村民两个在鼻子碰鼻子啊。那这样子也是，那就当做帮村民的配音喽。那也是蛮猛的啦。你放那个对号泡泡有没有？对对对对，真的哇，好大、哦，真的大，这个好大哦，真的很大、欸，深藏不露。要死啦！啊，你要金苹果吗？啊、你我还有一颗金苹果。我死了，没关系，我等一下死掉再传你就好了。嗯、好啊。哎呦，你死吗？你死？嘿，嘿，嘿。哦，深藏不露，深藏不露，哇哦！好像框框好像怪怪的，不过就算了。嗯，没有，这是特别的，你不懂。哦，特别的深，就是 special 的成就，特别深哦，特别大，嗯、没错啊。科科，还可以，你在敷衍。哎，救命！我好久没有听到科科了，救命！哎，对不起，我对不起，我老人，我老人。哎、欸，科科，我真的以前认真的问过人家，到底为什么要打科科、欸？哎、欸，以前还会打那个不那个科科哎、欸，对啊，科科啊，科科啊，科科啊，真的科啊。然后那时候就很困惑，我想说为什么要打科科？就很嘲讽，所以你有问到吗？他就一个很尴尬的说，哦，不是，就是一种那个笑声的意思。啊，废话，你说野口吗？转脑袋撞到的意思是不是？可是我觉得很困惑，为什么是科科？应该、就是、是一种笑声啦、啊。然后小时候的我就没有办法理解，哈，科科笑声，哈，什么意思？那不就跟呵呵差不多吗？就是差不多的意思，就跟我们对于妹扑觉得是哭感到很无解啊。对啊，就那个时候一样，哦、对对对，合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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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可是我讲到的是那个野口吗？对对对对对，哦，野口，啊、搞不好那个也是源头其中一个。我觉得应该就是了，有机会啦，应该就是了啦。那怎么讲话不加个补之类的？不加补了，变猪了啦！猪太郎啊，猪太郎，猪太郎啊。变猪了，好哦，你在敷衍，你在敷衍，你真的在敷衍，没有了，我上班看到我的 LINE 突然跳出一个人，说科科吗？科科吗？说 Hello 哥，不好意思打扰你，然后就讲了一些那个什么报游戏的工商什么的报价这样子，
然后我就想，好哇、啊，你那连你是直接复制贴上的吧？那歌直接所有都可以套用、欸。他应该是直接复制贴上的，这就是群发、对啊，没有他就只要分两个群组啊，一个是男生，一个是女生。男生，yeah. 你要发错就好了。对，那边就是挤。分开丢两个群就好了。然后发简讯哦，我最近真的是收到一点。你的声音好小，你要好远啊，你要好远啊，好小，真的太小了。你在？不是这样，我打个。你在？对不起啦，我们不该相信的啦。我是对不起啊。那我测试一个东西，现在这样讲话跟这样子讲话差很多吗？差很多，差很多。躺下来，对不对？没有没有，我只头往旁边撇一点点而已。对啊，那方向性问题。你那个麦克风的驱动有一个它收音的距离，你把它调成远的看看。可是我现在就是用插音效卡，就是不是那个。哦，对啊，好吧。科科，你不能乱动。科科，不能乱动。科科，啊，说刚刚说到简讯嘛，然后我这几天我收到什么？我是之前跟你联系的。顾问林小姐，请问什么时候跟我联系过、啊？然后林小姐又是谁？然后不就是那个吗？诈骗的。对对对、啊。然后说，有事情找你，比较急一点。然后说什么？就是一些投资的东西。然后第二封也叫做，你好，我是雅芳。雅芳又是谁？雅芳是谁？不如啦，快点。那个我超多哎、欸。我的 LINE 还会直接收到一个叫什么淑芬跟淑慧，然后。贴一堆贴图给我，但我不知道到底是谁，而且因为我记得哦，因为有时候有些那种厂商会直接讯息你，然后我就没有设只能好友聊天这件事，我到底是谁？而且都是什么淑芬啊、淑慧，然后淑什么的，然后就两个同时就贴图，哦，这是怎样？这是机器人啊？我觉得这种就是在机器人吧，就是想要去诈骗一些长辈。淑芬淑慧到你家，淑芬淑芬叔叔到你家，叔叔，然后叔叔到你家，然后来一个就是大妈，都是大妈。我的天哪、啊！哦，真是多到不行，真的。可以啊，等到时候你就拍那个真人系列好不好？叔叔到你家，过来叔叔这。人家那个日本不是有什么节目来去乡下住一晚，就是去你家住一晚。叔叔去你家，到他家，大眼瞪小眼，给我吃东西。哎呀，啊电脑嘞，给我用。你就是一个很失礼的大叔。失礼的大叔。然后电脑拿来之后，好了，今天就这样了，不讲话了。没吃饱喝足，然后自己就走了。对，尸体大叔计划，真的最过分了、欸。台湾应该没有人玩吧？他们有人收到秀英的贴图、欸，秀英是怎样？秀英是谁啊？谁啊？林秀英，我觉得这听起来很像那个、欸。你是说林正英吗？还是林秀英？不是吧？林正英啊！林秀英，林秀英到底是男的还是女的？我搞不懂啊！你还能接到也蛮厉害的。哎呦，哎我，完了，我们频率很像哦。完了。啊，观众也有秀英啊？那我要拿起来看一下，我的都是谁？我没有，我没有收到。啊，你们没有收到？我没有什么秀英、淑芬、淑慧、雅芳。哦，雅芳对，没有。这里是我收到一个什么西香。西香，他是说他卖一些包包什么的啦，还有卖一些五金啦，我是觉得他卖的东西很杂啦。哎、欸，我的好敷衍哦、喔，我的是小张。你们都有，好敷衍，真的有收这种东西耶、欸？我也没有，啊、超多的哎、欸。我是余慧。我每几天都会有收到一个。你是说简讯吗？对，简讯啊，简讯我的，忘删掉了，好后悔。那简讯我超多，我已经多到懒得删了，你知道吗？我懒得删了。我没有，简讯都是什么？简讯都早盘爆牌，什么？哦，对，爆牌那个也有，对对对，那个也很多。我的语会就是帮我爆牌的，对。语会啊，爆牌的。啊，你的语会，你有中吗？你有中吗？没中，因为我根本没跟他讲后续。不是我
我的这个也太绰号了吧？我的是早盘爆牌毛宝，毛宝是谁？为什么都不是正常的名字？奇怪耶、欸！啊，相较之下，我的简讯都很无聊哎、欸，你好无聊哦。对啊，啊，我超多这种垃圾简讯的、欸，多到完全不想理他的那种。那就是来了就哦，垃圾就放着。垃圾，垃圾，耶，垃圾，哎，你好，谁卡？很屌。简讯倒还好，不过我倒是很多很多很多那种电话，我电话电话也很多，电话还好哎、欸，就是一直时不时就打来，就嘟两声，然后就没了。他不就是要确认你是不是还活着吗？就你接了就后面就会收到了，对啊，嗯，对。啊，我现在看到都是让他凉，不管他，我也都让他凉哎、欸，除非、就是、让他凉。对，连挂都不要挂，让它亮这样子，就给它放。让它响啊！我真的没办法哎、欸。你知道我前阵子啊，接到那个就是要来推销股票那个啊，我不知道他们是真的那个电话现在那么高科技还是怎样哦。就是接上来的时候呢，他就会讲说：“喂，你好，这边是股票，叭叭叭叭嘛，就是正常他们在会讲的话嘛。”哦，他那个背景音后面还会有那个什么电话叮叮叮叮啊，噔噔噔噔噔那种声音，你知道吗？那我们投音效，用音效的音效卡，好专业哦。他音效弄好弄满，我想說哇，你们是不是有点专业啊？他们业绩压力也很重哎、欸。对啊，然后但是我听到说喂你好，我是股票，我就挂掉，我不理。喂你，喂你好，我是喂。喂。喂喂，今天收到一个，马上就直接跟他说，啊，就说你好，我们这边有什么什么，利息很低什么，不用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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直接打断他，然后就挂掉了。我没钱啦，直接哭给他听。啊、我也缺钱啊！你要给我钱买吗？好啊，你给我钱我就买啊。给我钱，给我钱，给我钱。哎、欸，对，有没有诈骗一接起来说给我钱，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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干嘛这个？诈骗也超困扰。完蛋了，好像很有趣。完了，遇到疯子。完了，疯子了。完了，遇到疯子了。之前好像有人有类似这样子闹他们，然后可是他们好像还恼羞哎、欸。为什么啊？他可以打扰我，不能打扰他。他好像这样弄他之后，然后他好像就直接骂他，嗯嗯嗯，然后就挂掉。啊，也是好气哦，被诈骗。弄他被他骂，我觉得蛮爽的、欸。没，是烂呐。他生气了。生气了哦，恼羞恼羞，好吗？好笑。哦，这还是收到很多那种简讯，那个说什么，哎，如果需要的话，然后回我的 LINE 哦，然后 LINE 故意打错字，而且你知道那错字是故意的，你知道吗？因为 Costco 有个功能是可以把简讯挡掉的，我就把一些关键字什么 LINE 啦，或者什么盘什么就是那种股票啦这种字的，都把它关键字弄掉。就我有时候后来发现说，嗯，怎么游戏都还是过来了？发现他故意的字给打错，让你侦测不到那个字，打歪了，就连字打错的，就连歪掉的字都要那个啊。那你要把那个赖那个信那个把也自己弄掉，就差不多 BO BO 啊，六零六零是什么？对啊，是六 O 六 O 嘛，对吧、啊？六 O 六 O 比你，没有，这是一个例子，好不好？那好惨哦。哇，那个六句点，六句点吗？太多了，太多了，哎呦喂啊！哎呀，嗯，嘿，请下次有收到这种简讯还是这种电话的时候，就要试试看。不合计，给我钱，能交那个车贷，就给我车，送我车，给我车贷款，他说那个车贷有钱，可是我只有脚踏车，没有那个车，他说可是我只会脚踏车。可是我考不过驾照，你要陪我去考驾照吗？你考陪我考过了，我搞不好就会买车了。白痴，你真烦。哎，你好狠哦！
我回去用一下，等下就回来了。你要跟我说，我等一下回来，我怎么会知道？给我钱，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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赔偿是不是？他就这样咻一下飞走了，直接不接，像跟老鹰一样。我在帮他清箱子。他就咻的一声跑掉、欸。其实我在想说，要不要就是他满的，我们就直接挖掉呢？可以啊，反正就是一样啊。这边要很多木材而已啊。嗯。以前是这样子啦。以前不是发射器会突突突突突吗？没有，因为那个质量太快了，丢不完，而且会不小心把要的装备丢掉。嗯。啊，对，现在会掉装备。对啊。好啊，我去带木材过来。在旁边种树啊！哦，好像很有料哎、欸，你好像很厉害、欸，又回来。对啊，反正树顶上不会那个。聪明啊！不是都带木头了，为什么不种树、啊？不是有意思吗？哇、哦，好险！我丢了望远镜，吓死我了！你找不到洞啊？找不到洞？是已经在很大洞了吗？没有啊，那个。那个我跟发发后来我死回家，然后发发回也回家了啊！你们都走了啊？你还在那吗？阿旺还在那边哦。没有，我是就是从那边又再延伸去乱挖，然后就挖到一个铁矿脉之后，就一个挖不完了，因为其实挖铁生金嘛。那我要过去喽。嗨，你好。你我刚刚以为没有人在这里。你要回到那个洞穴要找一下。哇，好暗哦。哇，你随便挖个什么？哇，你这边好多铁哦。就我身上已经满出来了，那我来帮你啊！行，怎么了？这底下很多乱挖的洞啊，掉下来了，非常刺激哦！给我个夜视，你赶快找个矿，赶快找一个矿挖一下。对，你就身上带一些原矿啊，没意思都挖一些啊。没有，我没有丝绸之出的稿子。怎么我传你吗？没有，我要传你。没事哦。有，我差点按上一个回复变科科，科科又要科科，又要科科。哦，找到矿。哎，有谁在家吗？我。哦。这里真的好大哎。哎。哎呦，是你干嘛进我的羊圈？我是你是要捕获陷阱是不是啊？捕获陷阱，我那一枪我就跳咚一声，我就直接掉进去了。我怎么知道？我也没动啊，还是地洞喽，地洞喽，地洞喽，地洞喽。陷阱落穴。咦、欸，你不要进去哎、欸！没，后面有一只羊在嘟你。哎、欸，哦，看是谁踩他。嘟嘟。不要再嘟嘟了，好爽啊！哎、欸，为什么我回家了还会增加杀怪经验？因为我在打，应该是你有摸到的就会有吧？哦哦，代打，好爽哦！那个很爽哎、欸，一坨怪，然后大家一人摸一刀，最后再给我一刀，每个人都有经验值。那杰克要最后摸，云月也是，我会云月，对、啊。我们拿那种木剑啊，然后剑气一下。干嘛？是在玩那个吗？抽鬼牌，被打死就要怎样了？谁尾刀谁就出事了。对。一二三四，五组啦。五组什么？水晶吧，五种钻石，水晶吧，水晶啊，对吧、啊？然后开始用那个五组哎，自动机器了。到底为什么？哇，现在只有27个哎，到底是？哎，小雨，你不要挖紫金洞，我刚在外面，我去挖矿挖一轮，我已经一组多一颗了。对啊，我也觉得我去挖矿就好。怎么少的、啊？没有，就是没有。你不会生成矿物吗？金啊，什么生成矿直接挖？没有，因为阿旺刚刚找到铁矿脉了。对啊，所以他挖的就铁超多，然后就一堆金，哦、然后金又一堆钻石，这样。那个啦，母矿床啦。嗯。可是那个就是其实也没有到那么好找啦。对啊。难。哦。我也不是挖那个洞，阿云是挖洞吧？他是挖洞吧？洞啊。他是他的那个神秘的紫金洞。他的家。他的那个洞就特别会生啊。
是不是有人藏什么那个增加那个生长速度的那个？我不是要乱装模组哎、欸，不要乱装模组哎、欸。哦，到底是谁在附近说这是宝地哎、欸？好扯哦，那你真的是宝地耶、欸，好扯哦，扯欸、好扯好扯好扯，那你真的超扯的。我差不多挖了半小时左右吧。好扯哦，好扯哦，半小时就五组。对，因为我前面不是在弄装备吗？弄一弄，弄一弄，想说差不多了，就跑来挖。好扯呢，九点左右，九点左右开始挖。可是只有好像只有你才有办法这样很勇气，就只有你那个洞特别多呢。对啊，我也不知道。我在我这个洞附近挖，每次回去看都还没长好啊，一直都没长好，不知道在干嘛。对啊，我今天上线的时候有去上次那个洞，就也只有两颗而已。我也是挖到两颗而已。啊、哎呦。还是我还拿幸运梯挖呢，都挖不太到，挖不太到。还是因为 Chun Roader 的关系啊？你那个是，他好像不是零零哎，附近。我是离中心蛮近的啦，我这里是负-200。那还好，哎、欸，零，我觉得有机会，其实蛮近的。我那边特别，因为那边一直有被读取到啊，哦、应该是哦。就是大家一直都在那边这样、嗯，不是啊，是那个中心点，那个区块会一直读取，这玩家不在也会。对，那你的苦力怕应该盖在这边才对哦。真的哎，应该盖在那个中心点那边。对啊，可如果你要盖在中心点的话，是不是就要一堆压制啊？压制不用啊，盖空中就好了。对啊，盖空中就好了哦。如果要的話，对耶，我都忘记还有空中这个选项。因为你压制的话也没有用，因为他那边就是会读取啊。哎，你还是会生怪啊！嘿，嘿，青蛙蛙，好像就找天然矿洞挖矿。嗯，要不要来我们这里？我们这边很大，哇，我们这边很棒，还是很大。我家很大，玩累了可以直接睡。啊，饿了可以直接吃。你家会烫人呢、欸。他这边才被烫到哎、欸。直接睡死不用起来了。我已经盖好防护栏了。真的吗？真的。野海球防护圈。野海球防护圈。然后等一下传过去。完了，爆爆爆！哎呦，哦，抱歉，我摔一摔一下，说好的安全的，他说好的安全的，我一来就受伤，过去把他刷伤，我身体受伤，希望我等下我心灵不会受伤。对，这边很大，玩累了可以直接睡。看到黄金了，我来挖的，黄金真的很好掉，那个水晶，它会生钻。还有钻石，没错，我都去把它全部挖起来，然后回去再一次挖。我没有石头，我也没有石头。啊、我有哎、欸，可是我是有幸运石，然后自己挖就好。我现在基因怪不会先显示坐标了，都没看到坐标。在那个是伺服器那个读取问题。哦。他只要一生成出来，然后我读取到坐标，我就把它显示出来。没有，就直接显示那个看不到。这也是没有办法的。What the？ 没有办法。哇，好多钻石！我现在在努力赚钱还债。你要还谁？允月。你借他是不是？我跟他借了两组钻石，为了充那个修复。啊、然后重点是我跟他借完钱充完之后他马上给我付了两个修复，我真的是要哭了。被嘲讽了，我真的是要哭了。这就是眼泪都已经流下来了。我怎么会知道呢？我充到他的失败几率加15%、欸、我都不知道说什么了。我想说我也要冲，然后再等小雨你好了吗？在等你。我跟你借钱。我好糗。我需要冲撞、啊啊、要借钱、啊、什么东西借钱借钱借钱呢、哎、
你前面还有钻石。你的跟我讲话吗？对啊，你怎么不会挖？没有，因为发离那个很远。哦，你人很好哎、欸。他那个应该是他几率生成的。说明就是不生哎、欸。对啊，你怎么会、啊？说明又被切掉了，就是不生，就是不生了。啊，好奇怪、欸，好难搞、哦。我觉得你那边风水问题啦，你那边风水让你的村民绝育啦。是放什么方块？是不是绝育方块？绝育方块，绝育方块。但是挺过分的，我觉得，我觉得可能换个地方搞不好就可以。你说改去陨月的那个。自己弄看看之类的，对啊，你去月水晶洞啊，对不对？还要运下去，好麻烦哦。哎、欸，说不定改运旺旺旺哦。对，说不定。嗯。真太无情了，好恐怖哦。哎。刚是僵尸吗？确实遇到僵尸哦。那这个是遇到钻石的声音吗？钻石没有，我没有，只是看到另一片很大的地方哦。我说哦，好大石、好大、我去看看有多大。团团，立刻风水宝地哦，风水宝地。还白白的哎、欸，不一样，白白的，白白的，对啊，一坨，白白还黏黏的。他啊，他哎、欸，等下这个为什么没有把它挖掉、啊？嗯，有人没把它挖掉，什么东西？我没有意思。那个叫做神怪砖，不知道，我没有看到神怪砖，我没有看到啊。这是用什么挖才会有？还会有夜市啊，就是你等级到拿幸运挖一下矿就有了。对对对，你等级要到挖矿等级，你挖矿等级要到十等吧？那么高、哦？我要野生钻呢、欸。你是不是还没十等？那我完蛋了。那你要不要火把？我有十一根，没关系，没关系。阿纪，嗯，阿、啊、我想先问，有人在打安德吗？没有，没有。我刚刚直接，我没有，我在家，我白嫖了大概40%的经验值。哦，为什么？还在增加吗？我现在停了，刚刚从15%的90几%，然后直接跳到16%的40几%。啊？为什么我没有？我也刚刚经验有在加哎、欸。那、啊、现在有吗？被挤压？不对啊，刚刚那边没人，应该不会有。挤压、啊，对啊，挤压、啊，对啊。我刚刚想说狂跳、欸，我刚刚也跳出挖矿那个击杀怪物、欸，哎，大家都没有在那边，是不是？就真的不知道。现在还有人在那边吗？没啊，没有啊，我看这边也没有跳出错误啊，这个应该是就是正常的、啊。嘿，有神哦，有神秘人在帮我们打怪，小精灵在帮忙打怪哦，有点厉害哦。哇，打一次会啊？对啊，诶、欸，不知道诶、欸。好，神秘，真的神秘。喂喂。哦，熊猫团团，你这洞很高诶、欸，很棒吧？哦，这个在这个洞挖东西都会飞到超上面，好麻烦哦。路过冲个修补看看，修补是半组嘛，对不对？半组，嗯。要冲了、哦，祝福你，冲一个看看、啊，因为我这个要爆掉啦，不冲不行啊！耶、yeah ，没试过，我哭、哦，好惨，好惨，受伤了，小野尿了，验尿抓去验，哎、欸，我刚刚的几率，别人的几率都不是几率呢，我们的才是几率，是不是？对啊，我刚冲的是七个都没过、欸，哎，还七个才第七个才过、欸，哎。我是中到什么的啊！我已经听到小雨满是无奈的声音。没事啦，我只是欠债了两组钻石。没有了，你有还半组了吧？哦，我还半组，我还半组了。对，这是一组吧？你在玩斗神、欸？希望我今天这样子对。好可怜哦！
还完了再继续借，还在，还一直在那个，一直在负债，还是还债。还完继续借，会吗？我不知道，不知道。I don't know。我觉得又有一个大事情发生了，我不知道你说你们的盔甲值会不会怪怪的？我盔甲值没有啊，我是正常的、啊。刚打到装备，我御水啊、裤子什么的，全部盔甲值都是零诶、欸。我的是、哦、我的不是新打到的，所以我的不是我的是自己弄的，所以没事。我重登一下，嗯，紫服的吗？而且刚刚经验值又在跳了，未鉴定吗？鉴定完了。鉴定完了，对，空的，空的，你要不要看一下？看一下我的装。你刚好凶，你要不要看一下我的装？你要不要看一下我的装？你要不要看一下嘛？看一下，看一下。他就有问题啊，看一下啊。嗯，我就没问题啊。有问题了。看看跨马呀，你看一下，我先复制一份，我看看。好 ，OK。他又在加经验，我要白嫖到17等了啦！为什么？好好，为什么你好好、啊？为什么、啊？好奇怪哦！神秘的 bug， 这是有小精灵。他自己看，他自己看。我那个 DC 直播，啊、你的经验值是云月的紫金洞吗？没有铁的，云月的紫金洞，你好像会形容哦。云、啊、月的紫金洞好奇怪，啥也没在干啊。那我现在要准备去中介用那个看一下你会不会加。好好好。神秘哦，超神秘啦，真的好怪耶！太神奇了，而且也不是持续，它是突然之间，就是突然一堆，就一直加给你，一直加给你，好奇怪、欸。还是你们有组队？你有组队系统是组队，我自己都不知道我写这个哇！什么时候加进来的组队系统啊？好扯，好扯！我不知道哎、欸。啊，那个不一样的游戏啊！中介地去中介地狱门出来之后往哪走啊？中介地狱，你说中介地狱出来什么意思？有个就是从地狱背后，在你背后。哦，在背后哦哦，从那个墙壁钻进去就，先转一下嘛，看一下，就在你背后，没有，那你很难看，那你很看不清楚。我觉得之后去立个告示牌啊，不然有时候会忘记。没有，因为他出来是刚好就是背对着，所以你会有一点视野盲区的感觉。进去之后前面放个告示牌，中介请转头，转回头，请回转，请回转，前方倒车右转。哎、欸，我又加怪物经验了，路线重新规划，你又增加了。对啊，那有打怪，会有可能是我这边打怪吧？你打怪组队的话，你真的有组队哦，你有组队系统哦，你这经验值吸很远呢、欸。不丢哎、欸，我不知道，我刚才是有，可是他们是一直跳呢。哦。對啊、是刚刚答案都打到 VIP 了，哇，可能哦。你知道我刚刚我在这里我什么都没有打，然后地上就一直冒经验值哎、欸。对啊，刚是这样子啊。啊，还是他就是刚刚推他的挤压，挤压，可是挤压死掉应该不会掉经验值吧？除非有摸到才应该不会啊，有摸到过才会、啊。可是我现在来这里之后，我就是莫名一直吸到经验值哎、欸。你看我身上这些都是我没打的，他自己跑出来了。哦，难怪我刚刚怎么会跳出书哦，好多经验值，怎么一直在跳？好奇怪，我不知道为什么哎、欸，坏掉了，就是自己产生经验值，出现经验喷泉，奇怪，经验怪，很多是经验喷泉啦、啊，是经验喷泉，经验喷泉。我说你离开这边嘞，离开这边，我离开这边，我离开这边，会换你们，换你们，没有还是没有啊？还是你、欸？啊，你是经验喷泉的怪哎、欸。可是我直接没用到这部分啊，指定不会去用给经验。喷经验，对啊。你好扯哦！为什么？好奇怪哦！你还在喷呢、欸？等到你等级有在加吗？有啊，莫名其妙。我先立马先重开15级，哎。啊！我又开始加了。而且那个经验喷泉，那个经验球的位置奇怪。经验熊猫。经验熊猫。好怪，好怪，很经验。
那我不用经，我们不用安德塔，你只要站在团的旁边就好。站在我们旁边就好。可是都是他在吸啊，他我们吸得到吗？你们有啊，就在旁边有，是可以吸到一些。会被吸走一点。那你就住在附魔台旁边好了。对啊。你就站在那边。他身上要随身带着附魔台跟书柜。你要附魔吗？你要修装备吗 ？Q 给我。需要附魔啊！啊，你干脆盖一个商店好了，你就负责帮忙附魔。那个站在我旁边，一分钟多少多少？钻石，啊，还要会那还是难得，那我免费吸到经验呢，对不对？还有免费，还要还有免费，都叫免费哦，要付钱呢，付钱然后免费吸经验吗？哇，免费吃到饱这样子吗？好像哪里怪怪的，怪的哎，哇，好练财哦，天哪，对啊，还在加经验呢，好贵，还在加，那我看我的经验球是不是还在我身上？应该是真的有东西坏掉了，不知道哪里怪怪的，闹鬼了，闹鬼了！哎，换哈基了，换哈基！他人不经验的是不是？他转移了，还是他是经验幽灵会附身的？是有任何什么隐藏在这吗？也没有啊！哎哎，也没有啊！有人在丢经验瓶之类的吗？哎，你知道地上就是一坨经验球，它是，然后你只要人靠近，它就一直吸。它是不是那个啊？什么沙威盒之类的东西？我觉得是那一块的怪怪的耶。经验盒，你说这个版本的问题吗？对，哦，奇怪，你们真的好，他们有人玩原位生存有碰到这种问题吗？就是做这种经验塔，我就没有啊。是，我这算比较特殊的吧。我盖了很多版本都没有出现过。白痴，我刚刚那个经验球，我的等级变三十几等了。我这都假的。我把所有人这边都一次干掉，让他全部重来哦。好啊，应该没有什么匿名的 ending 吗？有是那个啦，旁边有一只那个。哦，还好还好，没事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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说是 enderman 而已 ，enderman 而已，蛮没事蛮没事蛮没事。哎，我做一些箱子了啦，你之后再打掉啊。好，告诉我一下。OK， 好好笑，笑死。好神奇，真的好。轻松末日七大不可思议事件之一，这个真的是对其中一个哎。会生经验球，有人在家吗？这是中，这里是中介，这里是中介。对，哎呦，没有没有，我不在家，我不在家，我知道，我故意的。所以现在没人在家，我想要亮亮一下。好，集体，谢啦，我走了。来了。嗯嗯。上面有。哎呦呀！打到你了，不是有我啦，上面有废矿啊。打到你啦！哎哎，其他不可思议，真的不可思议，超不可思议，不可。又开始加经验了？你怎么了？又是你，又是你，又你是不是又吸那个经验球球？你又被附身了？现在又停了，现在又停了。经验小精灵，小偷，经验小偷。好恐怖哦！只有带宠物帮你偷打怪啊，他还会帮我捡东西耶、欸！你看你的进度，你看进度那边，你先看一下你统计，你杀了几只安德？然后你开始加的时候，你看一下你那个安德是否有增加吗？看一下哦。他不是就 bug， 就是一次杀太多只，导致他那个整个坏掉。我刚刚也在这样想哎、欸。中介使者现在是8637，好，8637。哇，8600多只，我才300只而已。啊，哎、欸，倒一只啊！他们那边刷怪啊。好奇怪哦。这什么都没有。还有出现吗？哦，现在没有，现在没有。大声，现在没有，够吗？我叫你大声，没叫你凶。你在军训哦。你要温柔的大声啦。温柔的，怎么温柔的大声啊？
怎么那么大声？好难哦！我说没有，要讲几遍？我没有生气，生气了吧？已经生气了吧？一定生气了吧？一定真的生气了。完了，之前就这样子啊，说什么讲话可以不要那么凶吗？我没有凶，我只讲话大声一点。我说哇。就是在做那个啊，在超商结账的时候，就爸爸在跟那个老婆说话。我说啊，我就讲话大声而已，我就是没有凶啊。我就好，对，然后电脑走出来说，请问外面怎么了？你被克数？我说没有啦，家庭纷争啊，家庭纷争，他们两个在吵而已，在吵着。又是他们两个哦，没事没事没事，又是他们两个，对，北饭是老顾客，每处都在吵架。对呀、啊。哦，拍谁？拍住！啊，你旁边有个苦力怕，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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苦力怕 ，OK。不是，你要让他炸死才有画面。对、啊，没输。炸死才有画面，才有画面。你看看他自己。我不想死，因为他也在我旁边。那个炸开，我们会一起炸开。那这样子。大家很想看欸，对啊，啊，我不需要这样才会有人看你们的 VOD 耶、欸，这样才有精华可以去看我的 VOD， 对啊，现在才有精华可以剪，没事啊，已经很多精华可以剪了，七大不可思议之一，嗯，很大呢，真的好大啊，哥，现在还有吗？没有啊，我们看他在跳了。现在没有，现在没有，现在没有。没有有的话，他就会讲。对哦，我会像警报了一样讲，好不好？七大不可思议之一，第一个陨月紫金洞，第二个无限经验者。哎，现在还有什么啊？没有啦，暂时。哦，对，末日的时候。第三个会突然没办法生的村民。一直不生小孩，绝育村民。好奇怪、欸，为什么不会生？还是不会生吗？等再去看一下。你要时不时的去监督他们，帮你监督他们，我来帮你监督他们，很像就是过年的三姑六婆哎、欸。哎、欸，你生了没？哎、欸，什么时候要结婚？要、啊、结婚了啊？有没有计划什么时候生小孩？哦，是哦，那孩子要叫什么名字？要不要先想一下？太早了吧？太早了！哇，那个他是他那个幼稚园要上什么？太早了！啊，我的小孩要干你屁事啊！那个遗产记得要分我一点。哇！那你就跟他说，可是我不确定你也不知道。Oh no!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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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嗯，这样子吧，应该不是七大不可思议吧？应该是类似十万个为什么这种东西的吧？为什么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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音乐的洞会有？为什么？你可会有经验？为什么说明就不深？为什么？为什么？只想睡床？为什么？风水不对吗？这样子风水不好。哦，现在宛如穿着皮革装而已呢。所以你的御水装还是无解，就不知道现在就是穿起来就是盔甲超低，两格吧，太低了吧。你要说低、你的装备是有经过什么合成之类的吗？有过香炉吗？你如果合成的话，好像不是说有机会盔甲只是继承到另外一件吗？哦，你有跟锦装合成？哦，你有没有坏坏？有盒吗？你盒？我想一下，
因为你不是都在玩吗？你不都在玩装备合成？哎、欸，对我刚也有一个，我头盔也是没有盔甲值，然后可是近乎零呢、欸，近乎零很，我是完全是零，然后它就是你那个值在里面，它是零。我刚刚这个头盔其实合成的时候，它的附魔好像有消失。哦、oh. 因为附魔是随机两个选，随机选是随机啊，对对对，哦，我就是因为我的修补被吃掉了，我才会倾家荡产。哦，你们不是先合完再进入修补哦？我想说，没有没有，那个是之前有一个有一个那个三条的，我就想说，先补一下哦。对啊，好。对呀、啊，不然他早就爆了。他是铁装哎，没有补他早就爆光了。那这样这个头盔的护甲直接坏了。那你可以用那个还好，那个好修，那个就只是他不见，那个纸不见了，只是再改上将去就好。对啊，我说是拿给你，都应该我比较好的装备应该都是合过的，都是合过的。对，那个是合过的装。那个你们先留着，下一次更新好就我就可以。张重做了，好，好的，然后我穿御水甲上去，零盔甲，太棒了，我好像想到原因了，阿静，你等我一下、好，可是，应该不会吧？因为我记得床上面要高两格方块的样子，要控有，可是你上次那几个都不会升了啦，这样子的话，对呀、啊。看咯，不可思议。我觉得至少要一格、啊。请问你的牛里面有钻石是正常的吗？因为我还在修的，我在修。哦，有牛有钻石。对、欸。有没有多一条线？然后缺一条线。线，缺线。线很多。有。自己刚刚有碰出了什么奇怪的话？有人坏坏，我想说太老梗了，我就不想讲了啦。可是有人不想讲出来，对不起。是你要好吗？哇，爸爸，谢谢。等一下哦，先睡觉，看他会不会死。旁边那个卡住漏斗，虽然是不行这样。你好。嗨，走了。他这个影响到了，所以不行。是不是有人在打怪？我在尝试弄出 bug 吗？找那个 bug 弄出 bug 吗？可能有点难。到底为什么啊？再多试一次试看。好奇妙。十大未解之谜。哦，子姐，有要来吗？来接一下。嗨，女巫来了。女巫在哪儿？嗨。哎呦呦！啊！你捡，这样是多少个啊？对啊，也是点的。我刚身上几个钻石啊？我不知道，我不知道几个，你给我耍色啊！啊，对不起，我水。我还测试我打你有没有伤害，我不确定。有啦，我以为没有团队伤害。有，一直都有，一直都有。我是一组十个哦，好的，那我们来分钻石了。好的，哇塞，哇塞，发财了耶！发财，哎，发财，发财，怎么开台小雨没烧死，要关台之后烧死了？没有，我要烧回家。我还没分完哦，因为那个七个你拿走，好。那我的吗？对。啊，这么多！你都落泪了吗？你刚这么多，好多耶！好的，完了！你为什么每个人穿过来都进那个奇怪的地方去？啊，不是啊，就会一过去会被推一下。对啊，就很容易摔下去没？哦哦哦！开冲！好的。
不知道、奇怪耶，到底为什么？为什么呢？哇，操场终于好了哦！哦，操场又好了，是吗？啊，对啊，因为我找到红土了。这已经打开来了。欸、嗯，谁在抽奖？这么大声？是我。你知道我发现这个的功能，是因为我有一次没有开台，然后我看阿汪台，然后我发现，哎、欸，原来这个是要这样用哦。然后我就，原来你一直都不知道、哦，原来你都不知道。爸爸应该还有很多功能都还没搞懂。哦、对，哪个东西？偷看别人石头，哦，原来这个东西是这样用哦。我们下次再来给爸爸一个好好的教学，这样。哦，哪个？我看一下，什么东西？没有啦，就是那个吧，石头切切。哦，对啊，潜能晶石，潜能晶石。啊，怎么这边多了一个？下次钱开一开再还你哦。如果我记得的话，有利息吗？我很糗，我刚五十几个，只丢出来七个钻石啊！不要这样啊！其实那个钻石几率本来就不高啊，只有七个哎、欸，很夸张哎。那是你运气真的蛮差的。那你有丢出玉髓吗？没有，我只有一堆石头，一堆什么潜能石之类的。好啦，那今天到这边啦，耶！哇！爽吧啦！感觉今天的不可思议的事情蛮多的，合休喽，不可思议。哎，不知道哎，为什么他的村民，我的村民之前繁殖也没那么惨啊，为什么啊？还是因为也不对啊。我知道船上面要有两格高啊，可是他至少曾经有冒过爱心哎。哦，不知道，我下礼拜帮他看好了。好，我们光玉，来，我可以跟大家解释一下那个，我先重新录影哦。